如果暴力不是为了杀戮，那就毫无意义了。Triple kill， 丝毫不带。别克！无形之刃，最为致命。无所成之事，不可逆也。我们要怎样进行这令人愉悦的折磨？死亡？不，没那么简单。我与死亡同行。我可没有刮胡子的闲工夫。路漫漫，唯剑作伴。想杀我，你可以试一试。You have slain an enemy。我们会帮你杀敌，这肯定很有趣。他们跑什么呢？Quadra kill。上发条。Penta kill。Ace。我们的战术更加优秀。Shut down。人终有一死，而有些人则需要一点小小的帮助。在敲门，不，敲门的人是我。所有人都将臣服，只是时机未到。Double kill。他们无法战胜寒冷。Penta kill。希望
你们已经有死于非命的觉悟了。Shut down. Triple kill. Quadra kill. Pentakill. Cause we could be 皇城 PK 胜者为王，单挑 BOSS， 怒刷装备，极品属性为你打造，神秘礼品下单即送。现在前往徐老师杂货铺即可购买。来，战痛！这款卫衣啊，在我的杂货铺里呢已经卖了一段时间了，大家的评价都挺好的，很舒适，很好看，上千条评论里呢没有一个差评。前几天啊，我去韩国参加活动的时候啊，就是穿着这件衣服去的。还有老外问我啊，这个是什么意思啊 ？What's mean？ 我说 It's mean legendary 啊，非常屌啊。不过呢，有很多观众老爷表示说呢，为啥店铺里只有卫衣没有外套呢？所以我们现在就制作了2款外套啊，就是这样的，一款套头的，一款开衫的。衣服的料子非常的舒适，很轻薄，而且内里有绒。图案的材质呢是反光贴布，跟交警身上的那种材料是一样的，晚上的时候啊非常亮，很酷炫。另外啊，在我的杂货铺呢还有很多好东西，比如说防辐射眼镜、咖啡能量棒、滑稽抱枕、保温杯、电子烟等等。欢迎大家进来逛一逛。手机淘宝，请扫描2维码或网页登录徐老师666.淘宝.com 就可以进入我的杂货铺了。谢谢大家。对了，最后呢，现在购买零食店的零食大礼包，送神秘团队合影1张哟。杀人是种恶习，但我似乎让我来净化你的。I say cry, yeah. I say right, yeah. I say right, yeah. I still get the kind of death. Pentakill. I hate her. I hate her.想要投稿的各位少年，推荐大家使用官方录像工具英雄时刻。在游戏开始时，打开英雄时刻的录像功能，就可以自动保存你的本局录像。接下来，只要将英雄时刻生成的2分钟的精彩视频链接，通过邮件的形式发给我们，就可以投稿了。在编辑邮件时，记得写好内容主题、精彩时刻的时间和你的 QQ 号码哦。搞笑视频请发送到撸啊撸徐老师@163.com，精彩操作请发送到撸啊撸秀你一脸@163.com。